我跟他有什么好讲的、啊？对啊，就我就请他拿出证据嘛。我告诉你，从头到尾没有人给我任何钱，想要丢钱给我的是你汪小菲，请我不要做爆料，甚至把他做一个正面的新闻。我说你要正面的新闻，我们可以跟拍，没问题。但这钱我绝对不会收。他想要透过关系人告诉我说，能不能就是用其他方式解决？其实我真的不想再干这个局了。但是张楠真的太过分了，你家电费怎么样都不关我的事情。但是你扯到我说，我收了大 S 钱，你有什么证据？你拿出一点证据，我就认，只要一点点就够了。有任何的讯息或是我同意做这件事情的话，你只要拿出来，我就认。我觉得一般成年人交朋友是很正常的啦。那所谓婚内出轨来讲的话，我们会以看有没有亲密任何有没有任何的亲密行为。如果有的话，在去年的十一月的时候，其实应该汪小菲就要主动爆料出来说，他因为大 S 的婚姻不忠贞，后来所以他选择离婚。但从头到尾都没有这件事情啊，倒是你汪小菲在六月的时候就我们拍到这些画面，对啊，一而再再而再的否认，你就说什么我酒后失态。那你昨天有没有喝酒？如果他今天没有来的话，昨天八成应该又喝酒了啊。小 S 跟徐亚军，徐亚军再怎么玩，人家把家里顾好，人家老婆同意，人家老婆死不离婚，我们能奈何什么？我们能干涉什么东西？但大 S 不是啊。那我讲白了，大 S 从头到尾有说过你任何的不是吗？上个月你还谢谢鞠婧祎把你的女儿当家人看待，你这个月不到短短的一个礼拜，你就发了这样的东西，不能因为你的情绪化，你的所有的事情就要大家来承受，甚至大 S 的家里，还有长辈 S 妈，甚至你妈，对啊，我觉得你妈根本就是听你在造谣，在抹黑这一切吧。她说今天要来，她当放羊的小孩的几率比较大。那来的目的呢？过去她都是在网络上发表说她是为了看小孩，我认为啊，她应该只是想来处理她饭店的一些财务上的事情。